上也是，不好意思，这一张完全就是沙滩女生。我实话的，我好喜欢夸我自己，我好喜欢夸我自己啊！我就喜欢我这种，因为我夏天我就是那种，哎呀，我就是开心，我就是一个玩，我就是一个漂亮，我要。这张真的是有点美的嘞，这张，这是一个脸也是还可以。这个树枝有没有人可以帮我 P 一下？姐妹，我跟你讲啊，乐儿长得就是这样子，你自己看嘛，跟直播间其实没有多大关系，我说实话，就是两个人，一个化了妆，一个没化了妆，有什么好对比的？哦，鼻孔有没有鼻涕呢？或许。我看一下还有没有绝美照片。啊，这张没有，这张也很美，这张也好漂亮。哦，我要去拿。这张也很漂亮哦。这样子看我的一个肩膀确实是有点窄，这张很漂亮，这张啊，闵玲兰花，是我是老子。可以，饭还是会拍，饭很会拍。感觉头这么大。哎呦喂！把脸全挡住了。氛围感，头发飘一下就是氛围感。这张要 P 吗？氛围感。我是觉得把那个脸都遮住了，美得很呢。这张。OK。还是得靠姐妹们，因为其实我每次能拍很多照片，但是发出来就那么几张，因为我不知道你们喜欢什么，喜欢哪种。哎，这一张我是绝对要的，这张太好看了，这张也是梁玉梅，我的妈呀，小妞长得还是可以啊，这张没有打面光，但是也是长得还可以，这张可以。这张也是很狂拽酷炫的一个感觉，这张狂拽酷炫就是那种睥睨天下，就是啷个咋子做啥子，就这种感觉。死你妈！这张也还长得还可以，这样可以当壁纸，我是觉得这样可以当壁纸，这样还是可以，是不是？老娘与海，差不多这种感觉。小杨恩穿插的几张小杨恩，我操！还有冰冰姐的照片，哦吼！宝宝你好瘦哦，我天！就是这样子看好瘦，所以显得我头大，有没有？这还大？这张很有氛围感，其实长裙会好一点，就是站在沙滩那种感觉，就是沙滩那种。谢谢云南风情，谢谢贝贝，就是站在山塔上的那种海女，有没有那种海女的感觉？那比如说给它一个调到一个壁纸的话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规格，放在一个左下角，这样子当壁纸可以。那天小胡说抱着我的腿一直在亲，他很迷恋我的腿，我发现。还是得穿短裤，这种短裤短裙子，哎不行了。但是我发现抓拍真的表情不是很好，其实。这很可爱。这种真的可以发吗？不是，这一种真的可以发吗？这种可以发吗？我请问，这种真的可以发？这种表情，这种可以发呗？这个头发就整个是，就是因为我说抓拍一下我跑起来的照片。等一下，这张
这太大了，太大了。不行，这张不能发。哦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这里是咋？别跳了！我靠！ D 罩杯是这样的，别管了，看不出来吧？小身板还有 D 哦，因为我记得我穿那套，我只要穿短裤，还有这一套的时候，冰冰姐一直在夸，冰冰姐就是那个眼神，就是一直身材真的，你身材太好了，那你身材太好了，你这个身材真的那种感觉。然后杨哥就一直骂他，他说你说话咋色眯眯的，你色眯眯的。你又想啊？对啊，这种照片你们确定我可以发没？确定我可以发没，姐妹？可以。确定我可以发？可以。你自己感受一下，就是这个表情。我说实话，你不要这么放大。不是，这我没看。好没。你别放大呀！就这样。这真的可以没？哎呦我天！我看，别烦了。这张很可爱，但是这还蛮可爱的，这张表情很可爱。猥琐的笑在那儿，是儿哦，哦是儿，没得错。笑得很慈祥。等一下，这张的一个动感女神。哎，这一张完美的表现了我是想要一个什么样的感觉？哪里？但是抓拍的那个秒数不对，对，抓拍那个秒数不对，就我想要那种自由的跑起来的感觉，是跑起来的感觉。你看我的表情，奔跑吧烧热，奔跑吧烧热，我天哪，真的太好笑了。这张也可以没？哎，但是我很开心，我每次在海边我都好开心哦，玩的不亦乐乎的那种。我就是海的女儿，没办法。大喊大叫。轻轻柔柔的想念。这张很可爱，这张小丫头感觉，小丫头。那这种也不能发吧？你说嘞？那怎么 P 嘛？我想要躺下来，这种照片很漂亮啊！我胸型好好，好完了。你别放大就好了。我放大这样子就好了嘛，姐妹们，真的很漂亮，是不是？这一张头发还有那个都很漂亮，很美的一个感觉。这一张真的可以。哎，但是为什么有沟没沟就相差这么大？就你看没这样子只要把这个沟挡住，你就不会觉得很夸张，是不是？你可以了。但是真的好漂亮，个大馒头哎，像那种自建房封顶了以后，就是往下面撒的那种大馒头。你农村里面有没有接到过那种馒头？我这里有。吃醋。好美丽，神图有了，姐妹神图有了。笑容无比的甜，很漂亮嘛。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。我喜欢的很。
情的无眠的季节。以前躺在草坪里那张很像，那要怎么 P 嘞？把那个沟壑，比如说把它变白一点，是不是没有沟没有壑？这样会好一点。不知道，可是我觉得大很漂亮。哎，宝宝，这里有张很搞笑，我觉得。再一次的拒绝了我的亲亲。你看我有没有看到你吗？就经常是这种情况。我想亲你的时候，是因为情到深处了，我就是想亲你，我没管你有没有看我，就是没看，反正就是不看。隔着这么远的一个距离，还有一张这个，等一下，困麻了那天。哎，哪张来着？哦，这哎不是这个，哦，不高兴和没头脑。不高兴和没头脑，我觉得。我肯定不行了，肯定不行了。很漂亮，这次出去虽然说没有精心的拍过什么照片，但是有很多氛围感的照片，我觉得很好，就是很有生活感哈。他们俩也很可爱。好喜欢，好喜欢，要的就是那一刹那的感觉，真的，这种感，我好喜欢，我就很喜欢这种生活感的、活人感的，就不是我以前很喜欢拍那种很做作的、很装的照片，但是我现在很喜欢这种照片，就是我在玩的时候给我拍到，就玩的时候拍，我很喜欢，就是我甚至能以后就是看到了以后，我都能记住当下我是一个什么。第一届那天也好美，我实话实说，那这个妆容像舞狮子一样，是不是？我在旁边像个儿童，我操！她好漂亮，这个头发好适合她，鲜活感是吧？喜欢，很喜欢。到时候 P 一下发出来，偶尔装装，偶尔日常可以，可以。夸夸饭，惹嘴唇咋了？他惩罚我，他咬我，他哪样子咬我，把我嘴巴咬得稀里糊涂的。这样子的，这样子的，我妈呀！咬回去。我很讨厌它咬我。我就有你。我每次跟他亲亲，其实还是会心动。好好唱。真的讨厌吗？不讨厌，也不是真的讨厌。其实真的还蛮好的，因为在一起那么久了，但是还是经常会心动，因为他有时候真的好帅。最后还是放开了手，不想再爱过头，成了痛。最后还是寂寞依旧，虽然有你有没有听过这个歌？没听过。好吧，是我们的年代的歌。惹惹很容易害羞，对我是这样子的，就是我不能别人讲，就是不让我害羞，就是我自己讲这些黄色废料，我可以大方的讲，我可以随便都可以讲，但是一旦有人比如说就是说到这种，或者他突然表白或者什么，我很容易害羞，我好容易害羞。
年之后的相遇。就比如说他突然今天特别帅，然后就在那里拿东西，然后突然向我走过来说：“宝宝，快起床啊，快点起来。”不确定我们该不该继续，记忆越来越空虚，晓不晓得嘛？再让我委屈，最后还是放开了手。对啊，要不然人家说要长好看的，你长成这个样子，真没人受得了。想你，想你，最后，成了痛，最后还是寂寞一。虽然有时会想你，有太多理由不可以。干嘛了？这种害羞了，得这样子嘛，害羞。漂亮，真很漂亮。还是得唱自己年代的歌。我很喜欢你长这个样子，宝宝，你简直为我量身定做。晚上可以吗？这个就私下说。就是我要以前的那种。哪种？哦，知道了。可以吗？可以。早已远去，直到你想通，它早已经不再对你。有商有量的，一定要有商有量的，因为它大部分情况不会那么温柔。为什么不把它留下？我是喜欢先抑后扬，我喜欢先抑后扬那种感觉。那么爱他，为什么不把它留下？是不是你有深爱的？给我咬一口，谢谢。轻点，可以。棒子好粗。痛。好听。这是什么？口水？不是的，这是哪个？这是什么？这么口水？啊？这口水啊？不是粉，不是粉。这是结晶。它早已经不再对你留恋，最后的你开始了一段挣扎。那么爱他，为什么不把他留下？为什么不说心里话？怎么搞上去？你自己想一下是什么一个？每个人都知道。我在这里唱歌，你在这里讲这些。老公啊！好了，我们2点钟下播，唱2首歌。你不要老是规定嘛。好嘛。你情到深处的差不多就可以下播，老是规定，你很急吗？你要去干啥子？当然不是你很急吗？但是下播这个事情不要太急了。好吧，我以为你很老是很急噻。
我没有那么急啊，因为在这里也可以。在这里干什么？就下播了以后再见。行，他老是很规矩，我不喜欢这种规矩的感觉，太规矩了。都是一定要定一个时间，定一个流程，定一个那个什么，一个这个那个。今天饭不在就1楼玩到2楼玩，要怎样？